生态鸟笼里的新成员，你们绝对想不到我会养这个吧？一直有人问，如果鸟笼里有虫子怎么办？这下有帮手了，不用担心了吧？看这只青蛙鸣囊鼓鼓的，是公蛙，把它们都放到了鸟笼里，不知道它们能不能适应。一公一母，不知道过段时间会不会产小蝌蚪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第一个小生态鸟笼改造的怎么样了，现在就等植物生长了。这是我给它们做的高仿天然鸟窝，不知道它们会不会住。这棵树是黄金香柳，我特别喜欢这个颜色，仿佛身处我最喜欢的深秋季节。溪流边种了铜钱草，才2天时间，长势这么好。这个小溪流用了水泥和石头，到时候清理一下就可以使用了。这边种的水草已经发出小芽，等水草长出来，小鸟就可以入住了。